刚刚在中国大陆上映的《非诚勿扰》第二集迅速来到湾区上映，在这个圣诞节的周末同一众的荷里活影星是交手的。蔡嘉欣为大家带来这个星期新片娱乐。电影《Little Fockers》两大影星 Robert De Niro 和 Ben Stiller 嘅爱抚嫌弃女式桥段，十年之后嚟到第三集，陈家路赢得 Dustin Hoffman， 产后复出嘅甜美女星 Jessica Alba， 当年嘅情敌 Owen Wilson， 一众大明星齐贺圣诞。电影《True Grit》带嚟 Jeff Bridges 同 Matt Damon 要查凶查案嘅故事，改编自作家 Charles Corbett 嘅原著小说。影星 Jack Black 新作就有 Gulliver's Travels， 讲述一名沉船意外落难嘅记者喺百慕达三角孤岛嘅奇遇。日语卡通片《Summer Wars》带嚟智能城市入侵世界网络，威胁破坏地球。一个庆祝奶奶九十岁生辰嘅聚会，变成一家大小打机攻放智能电脑嘅必胜任务。女导演 Sofia Coppola 带嚟新作《Somewhere》，有名有利过住虚浮生活嘅男影星，随住十一岁女儿嘅探访，再次享受一段短暂却真实嘅生活。冯小刚执导的《非诚勿扰二》今日正式在北美包括三藩市、洛杉矶、温哥华等城市上映，首次几乎同中国同步上映，外媒形容是华语电影打入西方电影市场的好兆头。剧情讲述舒淇饰演的笑笑忘却已婚情人之后，同新男友葛优饰演的秦奋如何展开一段试婚的爱情。26台记者蔡继任报道。